主后2023年10月29日，西利教会主日礼拜，咱来听读圣经撒母耳记下卷22章44到51节。你救我脱离反叛我的人民，你保护我，互我做列邦的头。我毋捌的人民会服侍我。外邦的人屈身投降，因一个听到我的名就顺服。外邦人失胆，行出因的阵地，准备要作战。上主永远活地，愿我倚靠的石盘受称赞，愿救我的石盘上帝受高举。伊就是为我伸冤迄位上帝，伊互众人降服伫我骹下。伊救我脱离我的对敌，你提拔我悬过攻击我的人，你救我脱离强暴的人。上主啊，因为安尼，我要伫列邦中感谢你，唱歌称赞你的名。上主使极大的救恩，互伊设立的王，施乐慈爱，互伊抹油选立的人，互大笔甲伊的后代直到永远。各位兄弟，大家平安。伫主内欢迎台中信正教会牧师甲兄弟做伙来西利教会同守主日礼拜，做伙敬拜上帝。西利教会伫即几年主日礼拜读圣经的进度，主要是对创世纪第1章慢慢做介绍。目前进度是读到撒母耳记下卷，今仔日研读的进度是第21章到22章。圣经学者甲撒母耳下卷21章到24章，这4章甲当作是撒母耳记的附录，因为这个记述甲故事较杂乱，无拄拄是照年代伫编排，总是会放伫圣经中，的确也表示这个代志有因一定的价值甲目的，才会受收录伫圣经中受纪念。人的人生有时阵亲像行到圆圈边，会有几条路通做选择，选行其中的一条路，就是通向一个所在，一个固定的方向。要到的地方也无共款。有的人心坚定，明确知影家己的选择甲结果；有人心头抓袂定，选毋到人生的路，就加行真侪冤枉的路。有人靠 GPS 电子地图的指引，虽然无一定会当行上近的路，毋过至少也会当到目的地。咱伫今仔日读撒母耳下卷21章到22章，咱也有即种的感觉。人生的选择真重要。到底咱是要选择做互人欢喜呢，还是互家己欢喜，还是要互主上帝欢喜？咱做无共款的选择，人生的结果也会无共款。大先咱来看分段。第一小段，扫罗王杀基遍人引发的后果，21章第1节到14节。这个故事是发生伫扫罗甲大卫做王的时期，毋过详细的年代并无其他相关的记载通考察。巴勒斯坦迦南地发生饥荒，哪像嘛真四常。伫族长的时代，亚伯拉罕、以撒、雅各住伫迦南地，也拢捌拄着饥荒。路得记伫士师的时代，也是发生饥荒。当大卫做王的时代，也捌发生饥荒，毋过
代笔起头并无特别的留意。小连续3年的期限确实无顺畅，粮食断绝，地拍远，老整的政治也无啥到，才会引发国安的事件。代笔就求问上主有啥物解决之道，上帝回答讲，这是因为扫罗甲伊的家杀死基遍人，流因的血。基遍人是属迦南人原住民之一个阿摩利人的后裔。当初约书亚伫咧攻占迦南地的过程中，基遍人设法用假甲约书亚签订和平条约来换取永世免受遭灭的保证。总是扫罗为着要取得人民的欢喜，迫使基遍人破坏这个条约。但这个恶果并无马上现世报，到大卫王做王的某一个时代才浮现，也连累以色列人受灾殃。大卫问基遍人着做怎样的补偿，因也真理地讲，冤有头，债有主，这是扫罗家的代志，只要交出扫罗子孙的7个人，互因甲伊钉死伫扫罗的故乡基比亚就可以。大卫考虑再三，不得已之下，将属伫扫罗家族的7个子孙交互基遍人处死。这个故事也有后续的发展，就是扫罗的某利斯巴，家己一个人固守这个神师，日时无容阮陪鸟，暝时毋准走兽磕着神师。这长期的固守的工作，会比现在咧做看护病人搁较忝头。圣经讲是对收割大麦到落秋雨的期间，这大约经过3、4个月久。落秋雨也表示旱灾结束，期限也得要过去的兆头。大卫听到利斯巴感人的事迹，就命令人将这个神师连同扫罗爸囝的身骨骸做伙安葬伫扫罗老爸基士的家族墓园内面。这个代志就到这来落幕。第2段是21章15节到22节，消灭非利士的大汉人。大汉人其人族的传说，一直拢是古代的神秘故事。远古时代，就是伫纳阿大水事件以前，有一寡古代的建筑物，也相传是大汉人留落来的作品。圣经中上出名大汉人的故事，就是大卫杀死大汉人歌利亚。另外，伫今仔日的圣经中记载，甲歌利亚同时期的非利士人，甲以色列人交战，总共有4个大汉人互以色列人杀死。因是以实比录、塞弗、歌利亚以及一个甲手的镜头总共24支的大汉人。这人原本可能是阿拉伯族，后来互加勒消灭赶出，剩落来的大汉人，这民族因走去投靠非利士人，也为着因卖命，最后去互大卫甲伊的军兵完全消灭。第3段是22章1节到51节，大卫的胜利之歌。大卫的一生，伊毋但是一个战士、君王，而且伊也是一位杰出的音乐家。
伊会弹琴、作曲、作词，伊也组织敬拜俄罗团。伫伊写作的诗歌也占诗篇的大部分。的诗是大笔所写，也是用大笔的名，也是献予大笔的诗。伊我值得咱注意的，就是出现伫撒母耳记下卷22章的诗。这篇其实是甲诗篇18篇大同小异。一般的学者也较支持这首诗是大笔本身的作品。这首诗的内容就亲像伊的标题伫第一节所讲，上主救大笔脱离所为对敌甲扫罗的手了后，伊向上主念这首诗。这首诗的落尾是大笔一生的见证、甲感谢称赞，也讲到上主甲大笔家所立永远的约。上主使极大的救恩，予伊所设立的王，施了阻碍，予伊抹油选立的人，予大笔甲伊的后代直到永远。撒母耳记下卷21章到22章，对咱有甚物款的教示？第一，咧讲到着上主会追讨不义血债。扫罗为着要讨好人民的欢喜，斩杀住伫因中间的欺骗人，致使上帝受气，刑罚以色列人3年饥荒。后来大笔应允用扫罗家的7条人命来化解甲欺骗人的恩怨，也予饥荒通结束。对这个故事来看，扫罗的死并毋是欺骗人的伸冤报仇，扫罗是死伫甲非利士人的征战中间，欺骗人所受到的苦，无得到化解甲补偿，这是无公义的代志。落尾，欺骗人只有要求用扫罗家族7条人命来拄罪，因的牺牲也诚侪，化消扫罗所犯血债治罪的祭品。虽然咱会感觉讲这7个人的死也诚冤枉，毋过这有时阵并毋是三言两语会当讲清楚的难题。咱伫最近主要发生伫圣地巴勒斯坦甲这个哈马斯组织对以色列恐怖攻击，甲以色列的反击，这历史的恩怨延续数千年。咱若对旧约探讨，咱会发现包括巴勒斯坦甘地在内的土地，其实也拢是属于上主的。人毋管倒一边，拢只是土地的管理者。上主交代予倒一个民族管理，上主也有可能会甲这个土地收回，予别族来带，包括以色列在内。对约书亚到王国时代，实际上以色列人虽然慢慢征服迦南地，毋过实际上以色列人并无法度完全赶出迦南人，也一直有迦南人亲像欺骗人甲以色列人做伙住。所以以色列人要安怎甲迦南人来处理和平共荣共存？这个才是上帝真正的心意。互相毁灭，并毋是上帝所欢喜的模式。咱伫新约中也读到耶稣甲撒玛利亚的妇人人谈道，也是耶稣用好的撒玛利亚人做譬如的主角。咱嘛有读到福音要对耶路撒冷传到撒玛利亚了，到伫地极，也讲到着以色列人甲巴勒斯坦的人，也拢是上帝国的子民，也拢要领受主的福音。所以咱爱期待以巴的和平，较毋是徛和平，这拢毋是公义的实践。
第二，信心勇士不畏强敌。圣经中有时同款也是类似的故事，会有无同款的记载出入。这是因为来自无同款的传统，也是抄本本身有误笔的可能。这样福音书耶稣的故事就真明显为有一寡记载的差别。若是规约中，其实也有一寡故事，是无共款的记载。就像咱知太史大汉人歌利亚，一般咱拢知影这是大笔。毋过撒母耳记下卷21章19节，咱所读的圣经遮讲是以利哈单，总是若对照历代志上卷20章第5节，讲以利哈单杀死的是歌利亚的兄弟，叫做拉哈米。这个差别毋是今仔日探讨的重点，较要紧是咧讲有信心的勇士是不畏强敌，阁会当打败强敌。早前以色列人出埃及，毋敢入甘地，是因为伫遐有带阿拉族的大汉人。若是家己征服希伯伦，打败赶出阿拉族的大汉人，到大笔的时，大笔甲伊英勇的部下，佮消灭其余的大汉人，打败连色罗王都惊的大汉人，以及非利士人。这也勉励咱，人生有时阵，咱也爱面对强大的对敌，也是亲像歌利亚这个大汉人，毋是敢一个，是几啊个，表示这个是加几啊倍的困难。伫这中间，咱爱倚靠主，做一个毋惊强敌，阁会当战胜强敌的信心勇士。最后，咧讲到生命，就亲像是胜利之歌。咱知，咱安怎想？为什么撒母耳下卷22章，伫遮会安插一首大笔的诗篇？诗篇18篇，为什么会插诗篇伫这个所在？检测咱也会发现一个趣味的现象。雅各伫要死进前对12个囝的祝福是一首诗；摩西伫要死以前对12支派的祝福也是一首真长摩西之歌。大笔的挽联伫遮也用一首诗做高调。了后，大笔的遗言，撒母耳下卷23章1节到7节，也是一首诗。人的一生落尾，若假使变成一首的诗歌，毋知你我，咱各自要谱写的诗歌内容是甚物？大笔的这首诗篇，称赞感谢上主是独一无二的主，是伊的气力倚靠帮赞等等，也讲到上主是大自然的主宰，拯救保守看顾正直的义人，脱离灾难甲罪恶。上帝也是守约的主，伊好款待忠诚的义人，总是上帝也刑罚不义的歹人。佮上帝疼惜竞选大笔甲伊的子孙，要做王到伫永远。这就是指基督弥赛亚的国度。若是咱的生命，是毋是也是一首见证上帝拯救甲基督福音大能的诗歌呢？求上主圣神帮助咱，互咱做一个信靠上帝、跟对基督的义人，也用信心来抗赢伫一切凶猛的对敌甲艰难，互咱的一生、咱的生命
也诚侪谱写上帝的恩典、伟大救恩见证的诗歌。咱做伙来祈祷。主啊，捌的上帝，阮感谢你的听。阮看到大必离的一生到落尾，就是化成诚侪一首的诗歌，来感谢俄罗上帝，也见证上帝的伟大。求主你也看顾帮赞，互阮的一生到伫落尾，阮所谱写的诗歌，犹原是感谢俄罗甲见证的诗歌。阮献证祈祷，靠耶稣的名，阿免。上帝会行做，搬过伫咱一切所求所想的，就是照伊所运行伫咱的权能。愿伫教会，甲伫基督耶稣荣光归到万世，代代无煞，阿免。